这是北京的北海公园，同时也是一张专辑的封面。哪吒乐队很多人都没有听过，是那个年代昙花一现的代表。虽然他们只出过这一张专辑，但在很多乐迷心中，他们足以在中国摇滚史上占据一席之地。这首《闹海》取材自经典神话故事，从内容和立意来看，仿佛就是哪吒乐队提前写给自己的悼词。